大家好，我叫宋阳，我是维多利亚州选举委员会 VEC 的一名工作人员。如果您在8月28日下午4点之前已经在10月份市政府选举选民登记册上完成了注册，那么在10月初您将在您的信箱里收到一套投票材料。如果您在10月16号之前还没有收到任何投票材料，那么请拨打电话9209-0106向我们另外索取一份。我们来看看投票资料里有什么：一张选票和竞选声明，一张多语种投票说明宣传单，一个选票信封，一个邮资已付信封。接下来为您演示如何正确填写选票。第一步，把选票和竞选声明分开。第二步，如果有需要，请人帮您读一下竞选声明，接下来您需要决定选谁。第三步，如何正确投票，根据您的选择顺序在所有格子里填数字，在您最希望当选的候选人旁边填一，在您的第二选择候选人旁边填二，在第三选择旁边填三，您必须填满所有格子。接下来为您演示如何寄回填好的选票。第一步，把选票放进选票信封。第二步，在选票信封背后签上您的名字，注明您的生日、当天日期，把信封封好。第三步，把这个信封放进邮资已付的信封里。第四步，尽快寄回您的选票。选票最晚必须在10月23日星期五下午6点之前投进邮箱，或者送到您本地所在的选举办事处。您的市政厅，您的选票。Your council, your vote.